各位朋友，大家午安。气象署持续发布西北太平洋上第18号台风强烈台风画加沙的海上台风警报。如果台风未来它的强度发展以及移动的方向速度如本署所预估的话，我们将在傍晚5点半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在下午2点的时候，画加沙台风已经来到鹅銮鼻东南东方的680公里的海面上。其实从整个发展可以看到，它的结构完整，而且暴风圈是比较宽广的。未来它依旧朝西北西的方向往巴士海峡的方向移动，其它的强度在接近我们的过程中还会再增强一些些。而目前我们所发布海上警报区域是原本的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再增加了台湾海峡南部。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目前海面上有长浪的现象，在澎江屿浮标、还有兰屿和台东的浮标都已经观察到2米以上的长浪，也提醒大家，今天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沿海、横穿半岛沿海会有长浪的情况，还有绿岛兰屿也是，而且今晚上开始，南部沿海也会有长浪情形，甚至随着台风在台湾南部通过的时候，在明天晚上开始，澎湖和马祖也会有长浪情形。随着长浪后面发生的，则是风浪增强。从2个图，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各海面风力会明显增大，而这等直线上面是浪高的等直线啊。今天晚上我们可以看到3米以上的浪高在往我们的东部海面以及巴士海峡靠近。今天晚上到明天，其实整个东半部的海面还有台湾海峡北部的浪高都在3米以上，其他各海面浪高也增强，而且随着明天台风逐渐在靠近，整个东半部海面以及各海面的浪都会增加到3到5米，尤其是台风中心可能经过的花东海面、巴士海峡以及台湾海峡南部，还有可能有6米以上的浪高，因此海面上最后活动要特别的小心。至于在陆地上的天气，我们从早上看雷达回波到现在，可以看到台风的外围云系稍微有一波波的逐渐的移进陆地了。而在外围云系影响之下，东北部地区开始有一些间歇的雨。那随着台风逐渐靠近，这些雷达回波它就会比较绵密的往台湾附近靠近，尤其是明天晚上开始。那至于整个降雨的状况，我们来看一下台风路径前示预报哦。今天我们说台风正在靠近，而以台风路径看起来，星期1、星期22天是影响最明显的之后，星期3会离开。就今天的降雨，我们知道今天下午开始，中南部可能会有午后阵雨，预估嘉南的地区、嘉义南地区可能出现局部性大雨，而另外在桃园以北东半部直到恒春也开始有间歇的雨。那至于明天白天呢，主要的降雨还是在比较偏东半部哦。我们预估明天基隆北海岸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会下局部短暂的阵雨或雷雨，可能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而至于马祖还有桃园北地区以及高屏的地区，会有一些间歇的雨，但是也可以看到桃园以南到台南，它是云量增多，降雨的机会还不会太高。明天晚上开始，随着台风它逐渐往我们的巴士海峡移动的时候，整个环流和外围环流开始影响，所以明天晚上开始，整个东半部地区还有高屏的山区雨量会快速的累积。预估明天晚上到星期3的清晨将是雨量最明显的时候，提醒大家这些时间这些地方，我们刚刚指出的地方，它下雨的时间增长，而且雨势变大。我们预估在明天晚上到星期3的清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沿海、恒春半岛以及其他各地的山区，还有高屏地区以及桃园以北的这些地方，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有一些有局部性的豪雨，尤其是提醒大家特别注意，从早上提醒到现在，就是花东地区、宜兰山区、屏东山区可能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这些地方的雨从明天晚上开始会又大又急，下的时间也会长。而星期3白天，随着台风逐渐离开，降雨逐渐的缓和，但花东地区以及恒春半岛还是会有一些局部性的大雨。那刚刚我们说了，像这种路线台风过来的时候，甚至今天到明天白天，东半部的雨明显，可西半部的天气感觉只是云量增多，所以相对而言，在西半部容易出现台风外围沉降作用造成的焚风或者高温现象。就以今天来说，整个西半部地区都大部分都出现36度以上高温。今天平地最高气温出现在台南的旗顶37.4度的高温。提醒大家，明天
北部的云量稍增多一些了，温度不会那么热，但是从桃园以南到台南依旧有高温。我们明天有可能针对苗栗、台中、彰化、云林发布高温资讯，这些地方的天气和东半部是完全不同的。另外，随着台风接近，台湾附近各沿海和离岛容易有强阵风，容易出现8到10级的强阵风。而离台风中心比较接近的绿岛、兰屿、恒春半岛这些地方，可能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依据我们预估的强风的状况，目前发布的陆上强风特报乡镇灯号要提醒大家，还像中午提醒的一样。嘉义以北的地区、高雄、整个东半部地区以及澎湖、金门、马祖，它是橙色灯号，也就是说平均风力6级，最大阵风8级。而台风中心比较靠近的绿岛、兰屿、恒春半岛，这是橙色的灯号，也就是说平均风力可能会有9级，最大阵风11级。橙色灯号区域我会随着今天到明天台风逐渐靠近，也会扩大。最后还是提醒大家哦。台风正在靠近，不论是海面的风浪增强，或是沿海的强阵风和长浪状况都逐渐明显，因此要提醒大家，这几天从事海面上作业或活动要特别小心。还有从刚刚预报降雨分析，大家也知道哪些地方容易降明显的雨势，所以在那边地方朋友们从事活动要特别小心。最后，中央气象署还是提醒大家要尽早做好防台准备。以上是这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